俩出去。我进去，去。大家好，我是金阳。今天把这两个母啊单独的就放出来了，就是想说啥呢？其中这个四个白爪，这个不是前两天已被人退回了吗？这两天他又找到这个新的主人了，打算就是一两天嘛，就给他安排车，让他去见他的新主人。就这条虎头虎脑的，你看他的头，像不像虎老虎头一样？这两天又找到新主人了，一眼都能看出，一眼都那啥了，喜欢上他了。所以就说这段时间就那啥吧，就安排最近给他发货就行了。哎，顺便把那虎妞也放过来，让他俩看能不能在一起玩会儿。他们三个能不能也得让他玩一会儿，也算见上最后一次面吧，行吧。你给我来了啊，你看这条小母狗，你看咬墙呢。你这么听话，人家比你还走得还早，你这好，自己玩吧，我去把你妈给叫来啊。哎，我发现虎妞胖了呀，对，有膘了。哎呀，亲个够吧，亲个够吧。阿里，不许叫。哎呦。你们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真的。虎妞，你没发现它背上没有那个，这不是白毛，肋骨。肋骨啊！我以为你说你看毛色也亮了，显得宽了。这块是白毛，不是之前它就这块吧，有点肋骨鼓起来的那种。对。他那就跟那个脊背一样，就脊背鼓起来了，是吧？对，现在没了。哎呦！也不知道是吃东西吃的，还是他自己变形。吃完狗他就调理好了呗，是吧？哈哈，撞倒了。哎，你明天就要走了，你不找你妈亲一会儿，你自己在这玩。你看没，这心多大，就刚进来的时候就跟你妈亲了两下。咦，这家伙，这小母狗心大得很啊。走，前面。这跳下来了，跟你妈玩去吧。看那样，你看那样，这就叫服从。他妈妈来了，这就趴底下服从了，就。确实这一块没了，你看，那显得发粗了呢，还。这个加纳利怎么说呢？他两岁的时候还有一次二次结构发育。对。这家伙，变漂亮了，虎妞。好好玩啊！还有耳朵，要是再长点就好了。耳朵稍微有点短。已经太短了。干嘛？你不是老烦我了吗？还怎么这么亲近我？过来，过
来，给我。虎妞好像换毛了，那脖子那块的，我看一下，是吧？嗯。哎，他俩。哎呀呀呀呀！他不会凶小狗。他知道这是他的孩子。嗯。反正这小狗都快那啥了，快三个月了。嗯。照样这个心里边，他这脑子里面记着他这帮孩子呢。对。这就证明了这虎妞的母还可以。哈哈哈哈哈！咦呀！跟你妈抢会儿吧。他就是轻轻的咬着，就一直在哄着两个小孩玩儿，你看看，嗯，轻轻的咬着。扭着头扭着腚，就陪着小孩玩儿，这就享受带孩子的过程。去吧，他又回来了。这两个小狗啊，在这个太阳光底下，那个毛特别亮，那种特别好看。嗯，油光锃亮。虎妞的现在毛也是油光锃亮的。对。救我！救我！虎妞，别跑！救我！对，从生完孩子之后，这是体重慢慢的上来了。它就是后边肚子再没有再小，它也是有那种脂肪了，我看着这可比以前好多了，好看多了。以前那个就那个肚皮都贴上了，还有几倍往上，以前两边的肚皮都贴上了，现在你看改善的不少了。摸你，这毛是不是快掉了？你拽一下前面这毛。对，掉毛呢，后边是换下来的毛。这是换下来的，特别亮。嗯，等一会儿拿梳子给它往下梳一下。你得了吧。啊。你给它也梳不成，它立马就跑了。它不让你梳是吧？对，它不让你梳，它自己直接就跑了。嗯。你要是不信，我就去拿梳子。我信，它就整天跟猴一样。对。这本身就是加纳利的性格。嗯。可别逼急它了，逼急它跳出去就跑了。嗯。这次到进来之后没跑是吧？嗯，他也是尽情享受跟他这个孩子在一起的那种过程，快乐，嗯，过程快乐，是吧，虎妞？啊，是吧？那虎妞也比之前稳重多了。嗯、来，咦，都爱往那个跑步机下边，那是有宝贝呀，是咋的？都趴在底下玩，到时候下边垫几个砖，省得他们趴不下，垫高一些。这个跑步机啊，夏天是用不着了，反正。对。你要是大狗用，有点太小，跑不开；小狗用，它蹬没有那么大劲儿，蹬不开。这虎妞褪完毛是真漂亮，你看这毛。小短毛，嗯，我看你有没有变漂亮啊？你发现没？它这头骨还比以前宽了呢。嗯，头也大起来了，就属于就是开始爆头了，开始。但是这个母狗啊，这头型我看着已经就这么大了，再改变也改变不了多少。这后边你看虎妞的毛，
是全换过了。对，前面那点发白的是它正在换，退下来的。对。轻轻的，轻轻的一转一下。嗯。就掉了。咦？呀呀呀呀！你慢点儿。哎，你明天人，你同姐妹走了啊？明天你呢？这个小母狗，你看这俩爪子没有白的，就是后蹄有件白的。它们很漂亮，这家伙很漂亮啊。明天送你姐妹去吧，也不知道是姐还是妹。哎、你让他去跟着，万一晕车了呢？